你像关系到老百姓生命财产安全的这样的职业，有时候我就想，你甚至你比方说警察，你比方说军队，手里握有武器的，这也是高危职业。这些人的心理状况情况，我们有没有及时进行追踪呢？再比方说涉及到人的健康和孩子的教育，你像学校的老师、医院的大夫，这些掌握着人将来成长啊、健康甚至生命权利的这样的社会职业者，如果他的心理处于一种变态崩溃的边缘，那么不知道会干出什么样的事情。所以我觉得，只要是你的工作涉及到别人的健康、生命等等等等，那么就应该有完善的这种心理监测，就应该导入这种心理监测机制，对这些行业人进行心理健康的追踪测试。可是遗憾的是呢，别说这个了，我们对平常对心理疾病的关注都是少之又少的。其实心理疾病现在在我们这个快速发展的社会甚至成为一种常态，很多人在压力之下表现出来的心理状态已经不正常，需要治疗。可是很多人呢，在这个面前呢，觉得说出来羞于启齿。其实在国外连心理医生都有心理医生，就说每个人都需要心理疏导，而且接受心理医生疏导并不等于承认自己就是病态的人，这是一种健康积极向上的引导。所以现在我认为最需要的是什么，在社会上、在家庭、在工作单位普及心理疾病的知识，不应该回避它。你像我们现在某个人要表现出来抑郁的症状了之类的，可能旁边说啊，这个人脾气就特，他那性格就古怪，他就那样。其实不是，就是我们社会应该大力提倡普及这样的心理疾病常识，去关注这一类人。这一类人如果出现问题了，轻则危及他自己的生命健康，重则可能给社会带来无穷无尽的隐患。我是希望我们国家不仅仅是航空领域，也不仅仅是高危职业，在社会上很多涉及人民群众健康财产安全的这样的职业里，都应该有心理监测、心理追踪。我们应该充分注意起心理疾病对我们这个社会的巨大负面影响。